中国绝对不能惹。韩国终于醒悟过来，拒绝登上美日贼船。随着法国巴黎爆发示威游行后，近日韩国街头也接连爆发了大规模的民众示威游行。关注新闻的人应该都清楚，巴黎人民实在抗议退休延长，甚至连消防队都罢工参加了抗议活动。那么韩国的示威游行又是在干嘛呢？这不，随着韩国的外交政策出现问题，有些人是在反对韩国对待日本的屈辱外交方案，有些人是在要求韩国总统尹锡悦辞职，还有些人显得更加显眼，当众呼吁拒绝与美日登上同一艘船。不过最让人感兴趣的是，还有些人高呼绝对不能惹怒中国。这让我们不禁疑惑，韩国的示威游行与中国有什么关系？让我们一起来分析一下。示威游行的起因就是因为韩国总统尹锡悦在不顾各界权威的强烈反对之下，一意孤行，非要奉行对日本的屈辱外交政策。究竟有多么屈辱呢？大家都知道，早在二战时期，日本企业三菱重工在对待4名韩籍工人时进行了强制征收，受害者家属在近段时间把日本企业告上了法庭。整个过程中，三菱重工都不承认自己的罪行，也拒不道歉，拒不赔偿。结果韩国总统便决定启用第三方代赔的方案来结束此案。这个第三方尹锡悦指定的便是韩国行政安全部下属财团。也就是说，面对日本的强硬态度，尹锡悦不仅不敢怒不敢言，反而还想自掏腰包草草了事。这一软弱态度引起了韩国民众的极度不满，公开要求尹锡悦立即滚下台接受审判。当然，这已经不是尹锡悦第一次触犯众怒。就在不久前，尹锡悦在参加日本自卫队仪仗队的迎接仪式上向日本国旗鞠躬，此事也在韩国引起了轩然大波。因为尹锡悦作为韩国领导人，对日本国旗只需要敬礼，无需弯腰低头鞠躬。这说明此次韩国出现的大型示威游行活动，其实在很早就已经埋下了种子。据了解，尹锡悦之所以对日本保持这样的态度，其实是为了恢复美日韩军事铁三角关系。因此，据很多专业人士的猜测，韩国极有可能与美日组成联盟。然而让韩国民众担心的是，一旦韩国加入美日阵营，那就意味着将会被卷入中美或者是美俄之间的大国对抗。这种情况对于韩国的贸易和国家安全都有着较大的负面影响，而韩国保持了10年之久的平衡外交模式也将会被打破。所以韩国人民非常不希望美好的祖国无缘无故加入大国纷争当中。在如今的互联网时代，乌克兰人民的悲凉景象已经给韩国人民留下了很深的阴影。其实乍一看，韩国人民就能明白，乌克兰很明显是美欧国家对抗俄罗斯的棋子。如果未来美欧国家将手伸向中国，韩国或许就会发挥现在的乌克兰的作用。与其为了加入日韩的军事联盟而冒险与大国做斗争，还不如保持着平衡外交的发展模式，过自己舒舒服服的小日子。中俄作为世界前列的军事大国，公然成为中俄的敌人，压力非常大。对待韩国该举动，中俄其实早已察觉。前阵子，中俄联合的轰炸机编队在海上巡航的时候，一度逼近韩国半岛，似乎就是为了给韩国提个醒，防止他们做出愚蠢的举动。好在韩国外交国防部长在此前明确表示，不会考虑加入美日阵营当中。这不得不让人感叹，国际时局真的是变幻莫测，而尹锡悦也终于明白了人民抗议游行的苦心。